那个放上以后，它这个呢，就是你这个丹田内气啊，来控制对方，是吧？对吧？这个手基本上这不是很表皮粘在一起，手这个地方很表皮粘在一起了，是吧？然后丹田收了，它就这样。基本上只有触摸到一点，触摸到一点。这个你说是假的吗？我不信，你看他一点事情都没有。我信，什么都没信，他不承认。但丹田稍微信啊。你外面是看不出的，这个就是太极内功啊，它是会有感应，它是会有感应，因为外面你看不出来，我就附着，像一张那个很薄的宣纸一样附着，对吧？你看我不用你没啥，是吧？我周围，你看周围一走，吸一下，当天周围一走，马上去感应。所以说，不是太极。它不是那种很虚幻的东西，它是由灵内功形成的一种协调联动。那推手的时候呢，就是说我这个内功用到推手，那么它就是起到一个整体协调的作用。比如说我打这个高塔马，是吧？高塔马，高塔马。那个太极拳做他妈动作很小的吧、是这么一个动作，好像就这么一个，就这么一个，是吧？这么一下，他用什么打的呢？不是用动作打的，他这个动作呢，就是我这个劳宫穴对着他的少海穴，两个一对，就很轻了，不是。